罗玉粉奶奶是片区的上访达人，她熬走了5任区长，信访案件足有几千件。后来新来的公务员朴明载成了罗奶奶的克星，他用公事公办的态度，让罗奶奶按规矩一份份的填表，罗奶奶就一次次的拿号码牌填表来上访，换着方式继续匡扶她心中的正义。后来罗奶奶与闺蜜郑欣聚会的时候，发现郑欣已经可以说一口流利的英语，并劝说她去美国一趟。罗奶奶拒绝了，却自己偷偷地报了英语班，最后因为跟不上学习进度，不得不离开。这时她在机构看到已经上完了高级班的朴明载，便央求他教她学英语。朴明载拒绝了她。在回家的公交车上，明载看到弟弟英才走进了罗奶奶的裁缝店，他一直和英才相依为命。这时他才知道是罗奶奶一直好心照顾英才，在英才放学之后给他做晚餐。他决定教他学英语作为报答。罗奶奶用自己的善良打动了明载，3人很快相处得像一家人一样。罗奶奶学习极为认真，她唯一的弟弟在美国生活，2人从小失散，弟弟已经不会说韩语，她想他学会了英语就可以和弟弟联系了。明载偷偷地给他在美国的弟弟打了电话，对方却表示再也不想和姐姐联系。明载对罗奶奶隐瞒了这件事，只是再也不肯教罗奶奶英语，想让罗奶奶无法联系美国的弟弟，保持对亲情的美好幻想。这时罗奶奶的闺蜜郑欣查出了老年痴呆，在临近彻底失忆的时候，她给罗奶奶写了一封信，里面是郑欣想在慰安妇听证会上说的话。罗奶奶终于决定面对过去惨痛的回忆。她和郑欣曾经在战争时期被抢走做了慰安妇，当时遭遇了残忍虐待的罗奶奶决定自杀，是郑欣救下了她。在解放之后，郑欣始终在为慰安妇发声，她四处奔走，想让国际知道日本人当年的罪行，让日本人跟慰安妇群体道歉。郑欣坚信，只要还有一个慰安妇活着，就一定要坚持下去，得到那声该有的对不起。但现在郑欣已经无法再战斗，罗奶奶决定去美国参加慰安妇听证会，但因为她一直隐藏这段往事，并没有得到慰安妇认证，日本人拒绝承认她参加听证会的资格。虽然如此，罗奶奶还是勇敢地站上了演讲台，看着台下的人，她觉得眼前一阵眩晕。这时她听到了明载的声音，她及时赶到了美国，送来了她以往在慰安所留下的照片。罗奶奶终于鼓起了勇气，她撩起了衣襟，露出的皮肤上全是累累伤疤，还有一面被刀刻出的太阳旗。她用韩语说出了自己的故事，又用流畅的英语念出了郑欣信件上的话。弟弟也终于知道了姐姐的苦衷，赶来现场与罗奶奶相认。日本人的罪证再也无法辩驳。然而事件过去了10年，日本人依然没有道歉。罗奶奶开始全球到处飞，一次次地宣讲日本人的罪恶。虽然她还没等到那个迟来的道歉，但她相信正义绝对会来临。作为慰安妇的往事绝不丢人，他们是战争的受害者，却选择了用一颗善良的心来呼唤正义。